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去给一个用户，他家里有一台空调啊，就是插电没有任何反应啊，即使有反应也是瞎跳打不开。然后他说要更换这个通用板，我们等一下上门给他更换一下。有人吗？好，10公里。就是这台海尔啊，马上我们要把它换个主板。说干咱就干啊，先把它拆了它。马上先把它这个原装的主板给它拆下来，这个设计的还好啊，不是很难弄。然后把我们这个呢通用型的给它整上去。像这种通用的呢，就是比较简单啊，换上去也好换。但你说好换吧，这玩意也要掌握点技巧，靠自己的经验。马上把它这个旧板子给它拆下来，但是首先我们要找准这个线。哪个地方控制哪个地方呢？零线、火线都要整明白。找到线了？找到了。哎呦我看你摸半天，我以为你找不到呢。找不到。对准了。我们换了这个通用版的这个显示屏啊，这个就只有几个灯，不带温度显示，但是它遥控器能看。还有一种它也带温度显示的，但那个今天没货啊，这只能更换这个。反正就这样一步一步摸索啊，这玩意你这个线找准了，风机管风机啊，这个四通阀管四通阀，压缩机管压缩机，只要每一根线从这个旧的这个主板上面找到，给它插到这个上面就 OK 了。胡师傅现在整的现在整的啥？那是电容2根线。电容2根线。你看它原来的主板是多复杂，这个整简洁化了，但是肯定这玩意儿还是原装的好啊。但是原装的换一下现在太贵了。我们在这个更换通用板的时候，这个零线和火线啊，建议是搞这个比较粗的线啊。你像这个它原来的线非常的粗，这个零线火线一定也要搞个粗的相乘，要不然你搞太细的话，到时候那个主板吃不消，线也吃不住。你看，胡师傅就整了一根多粗的线上去呢，粗的不得了。这个太粗了，你这个整上去吗？这是啥线啊？零线火线？火线吧？火线。这海尔一般喜欢整个白色是火线，那个呢？人家国际的都是红色是火线，它这玩意儿不跟国际接轨，它整个白色的是火线。我们在更换主板的时候，这上面这个图一定要多看一下啊，一定要多看2遍，一定要把这个线路图一定要看好，你别到时候一插错，那插错那也不行，知道吧？这个主板拆下来了啊，来这个线路的，这原装的这个主板看起来还不错你看密密麻麻的，可惜了。这个主板差不多了啊，这个零线、火线找准了就行了。还有这个风扇的线不能接触了，接触了把风扇电机会烧掉。这个有点乱。马上要开机试机了吗？等会马上就要开了。这还有一根线啥玩意儿？这是零线，马上接上去。别一天到晚咋呼呼的，插电开机启动，看看能不能行。这一天咋呼呼的。biu，哟，制热28度。我机装了，我听到声音了。你摸一下盘管，看一下热不热。肯定是来试就行了，你换的我有把握啊。吹风了，我在这调个风速看一下，这是小风，中风。它要那个制热，它不是防冷风的吗？哎呀，我要你说，我也是专家，我要你说，哎呦我的个乖，看跟你嘚瑟的。空调效果非常的完美啊，用起来也是非常的顺手。我们马上把它恢复原样，装起来。OK 啊 ？OK， 好 OK 啊，非常的好啊。行了，下来。非常的温柔。温柔。你拔了干什么？你给它开着。没拔，我是按紧一点而已。啊，下，别在那作秀了，下来了。行。这个主板更换完成了啊，现在使用起来也是非常好，热量挺好，不用加氟啥。